昏，感冒还是没好啊。明天咋样我也不知道。马上12点了，我出来干啥？相信大家也知道了。回去睡觉了。起来吧，咳嗽的厉害。起来了。今天又来到11点半了，时间过得非常快。咳嗽还是也不知道有没有好一点，还是咳嗽的厉害。咳嗽很难过来的。大家如果有什么好的方法，可以打在评论区。最好不花什么钱呢，因为现在没什么实力了。现在1点多钟了，还是咳嗽的厉害。买2个馒头吃，没什么实力了。老铁们，下雨了，突然下大了。我在大树下面下的好大雨，给你们看一下这个雨啊，下的这么大，突然下了，太难了。这个雨越下越大了，饿的扛不住了。本来打算回去吃馒头了。你们听到这个声音了没？好大声音，刮着风，一下雨好凉快的，看到没有？看这个雨，这好大哟！好像雨下小一点了，赶紧走。下大了就麻烦了，赶紧走。下了一阵雨，本来特别热，现在下一点雨凉快了啊。最初爬楼梯了，腿疼，做蹲起做的腿疼，到2楼了，累得嗨去了。开门回到房间了啊，买2个馒头，看。赶紧吃，肚子饿得咕咕叫，还是咳嗽。吃馒头，拿出来了馒头，北方馒头好好吃，南方那个不好吃。不错，外边还在下雨，哗哗的，你们能听到我，反正我能听到。幸好回来了，要不然一屋子里吃完。我说不吃这菜，没实力啊。有人说喝老铁因为肝疾，我这个我真不清楚我。吃个饭了，哎呀，还是咳嗽。一感冒了，非常困，一天和睡不醒了一样。昨天都没录2个视频，今天录一下。现在这个雨也不下了，我这稍微一躺都出汗。这是最容易出汗的，有的人出不来汗，那才难受。嗓子还是有点火辣辣的。好困啊！感冒，浑身没劲儿，而且犯困，睡不醒一样的。有人羡慕我的生活，我也羡慕你的生活。咳嗽，说实话，咳嗽有的咳嗽1个月，咳嗽20天才好，那就是躺尸。今天我是洗了脚的，有好多人不洗脚，我看有个女的还是男的说的，我不洗脚。有的时候反正忘洗脚，这个也有可能的。非常困，真的太难了，有个年台，等一下突然地算了，太热了，吹着风扇也是出汗。真的这么困的，平常我就没这么困，今天不知道咋回事。吃个饭稍微眯了一下子，眯了半个小时。感冒较多，希望大家不要熬夜，熬夜对身体也是不好的。早起早睡，适当的锻炼就行了，不要高强度锻炼，对身体也很不好。有的人适合，有的人是不适合。遗传，你让我锻炼爬山，锻炼几个月，遗传解决不掉，估计要爬几个月腿都得疼。跟你说，不是每个人都适合锻炼的。这样毛病没锻炼好，又出那样毛病了。吃饭你适量的走路，走个几百米，是不是？没事的。有些人跑步，上气不接下气，那样也是不好的。或者是你就知道躺平，实力又见底了。今中午又是干啃的馒头，没见搞菜了，回去了。那位粉丝大哥这2天我都没怎么见面，还有河南老铁的，因为我感冒，不想传染给别人。你们说我这一点做的是不是比较好？本身都传染了，有传染性的，人多的地方少去，是不是？说还不干日记，说实话，现在一个是咳嗽，一个是想吐痰，浑身没劲儿，干不成日记了。看看明天好不好？要是好多了，就可以干日记了。天强说，我别把大哥带偏了。我这2天都没怎么联系跟那位粉丝大哥，哪天我也找粉丝大哥问一下，人家是咋想的啊？好不好？咱别光听你说，也别光听小天角说。我就说了，有些人说假话不信，我说真话没人信。有的人看透了，反正你俩说的反正有一个人说的是假话，肯定避免不了，还是有黑粉的。不光我有，
有大网红他也是有黑粉的，是不是？好困，一躺这儿都想睡着，有可能吃这个药犯困，我也感觉有可能吃这个药也还有困药，本身睡眠不好，这几天反正得休息的比以前休息的好，真的是太难了，扛不住了，实力也见底了，也干不成现在感冒。我劝大家少往人多的地方去啊，无任何不良引导的这么厉害，当成日结，没办法，如果能干成日结，那我也想干，真的毫无意义。